蔡医生，孩子睡觉时鼾声很大是怎么回事呢？这种小孩子出现打鼾的情况的话，可能还是要是短时间的话，可能是只是那个比如感冒啦，那个短时间就出现这种状况，感冒啦、鼻塞啦，或者说是扁桃体那个短时间的那个发炎呢，这种状况。要是比较长的时间的话，还是需要去医院里面检查因为它可能本身就是说有鼻炎、鼻塞，另外的话可能会有那个扁桃体的那个发炎肿大另外的话可能也会有那个腺样体的那个肿大增生堵塞的那个呼吸道会引起它那个打鼾一般另外的话，要是很肥胖的小孩子的话也会因为他的咽喉比较松弛的话，那个呼吸道会比较狭窄的话，它就会出现那个打鼾的那个状况出现。